兄弟，你嘴里有屎吧？是他先调戏我的。闭嘴！王宅，废话，报警！打电话，报警！哎，兄弟，刚才吸了烟干什么了？漫这股二级险的味儿。报警！赶紧报警！主动报警算自首。我这个人吧，天生胆小，见了警察说什么就哆嗦，该说不该说的都往外说，没出息。行。 你丫有种，压给我等着！等着，大哥，没事吧？下手够狠的。对不起，给你添麻烦了。 怎么，酒不卖了？还让我进厂？旁边胡同，井里头是员工宿舍，暂时搬那儿住吧。干嘛？怕人报复你。有几个员工住着，还有个照应。索哥。 你是好人，我也就没想到，你真的是屁事儿不通。以后碰上这样的事儿，嘻哈一笑，打岔就过去了，不是每回都这么好运的。既然要住员工宿舍，那就不是暂时的。随你。我要单间。真把自个儿当人物了？我有男朋友的。有男朋友你讹我？ 好人做到底呗。你就是个蹬鼻子上脸的货。北林，单位给了我一间宿舍，那就不用再租房了。回头。 我让房东把租金退给我点儿。什么时候搬？我帮你收拾。我想让你跟我一起住。我从家里出来了，我一个人，我不想永远都一个人。我是过来找你的。 两打好不好？两打。两打。我们酒要是看敞开心啊，所以大家要一起嗨哟。没有问题，你喝多少我喝多少，你们喊停我就停。哎，这个妹妹好有意思啦。干杯。请。咱们换瓶喝吧。好，来来来来来，喝喝喝喝喝。哎，二位龙妹，算我一个呗。这位先生是。
我是他男朋友，就这样。我这个人吧，馋酒又没钱，所以老跟着他后头蹭。不过呢，我也不是白喝。如果二位老板不介意，我给你们一个人画一张速写，画的不好呢，就当成玩呗。啊，不是的，他画的很好的。 好，我手特别快啊！来来来来来，喝喝喝！一定要嗨起来哦！来来来，那幸福。 别兴奋，睡吧。我帮你脱鞋，我帮你吧。